挑战：懒人如何在家用矿泉水瓶实现冰淇淋自由？1个月没回重庆，怎么还是38度？冰箱里还啥也没有，只好动用一下我的超能力了。拿到外卖了，嘻嘻，我要买冰淇淋了。不嘻嘻。听说用矿泉水瓶就能做雪糕，我倒要看看到底有多简单。只需要倒入淡奶油和白糖，再摇个9981下，居然真的成功了！这个时候先别着急吃，插上几个雪糕棍，打入冷宫4小时，奶油冻硬了就把它们切成小块。巧克力隔水融化，加点坚果粒，再下去洗个热水澡，超简单的脆皮雪糕就搞定啦！一口下去，外脆里软，简直太成功了！这些先放进冰箱，又发现几个没用的塑料袋，放2块巧克力隔水融化，给它抹开，吃完的果酱瓶倒奶油摇晃一下，装进袋子里，冷冻起来。更简单的脆皮雪糕诞生。顺便再用牛奶盒做个懒人版炒酸奶，刚好放满这一层，冻硬切成小块，直接省下40块，满满一桌好有食欲。我就说上网能学到真东西吧，懒人们，你学会了吗？